我说今天他怎么开心呢？他是说昨天他太累了，吃的药又干又在又比较累，又卡了吗？不卡。卡吗？卡。卡了吧？娘，我的卡。哎，他卡不？卡不卡，家人们？还卡不卡？现在好了，唱唱歌吧。好了吗？你好，我唱歌是小大哥。谢谢蝴蝶，谢谢采茶妹。为什么不唱中文歌？我们刚才也唱了一点中文歌了，就是说换一下口味。炭火狼哥，永不磨灭哥大哥好。炭火狼哥是一位真正的谦谦君子啊，他非常的谦逊，他是做企业的，非常的有实力啊，然后他又是非常的有才华呀，他是职业的音乐人啊，他专业的音乐人，他还非常的谦逊，非常的低调，他真的是我们学习的榜样。
蝴蝶唱个歌，那个哈哈比哈哈比，那个邓丽君的那首歌，我们让蝴蝶唱个中文歌，让探发哥点评一下，大行家点评一下。很遗憾，探发哥给了我非常多的专业的意见指导啊，主要就是我这个翻译水平不够，不然的话，他们这个唱歌的水平可以提升一个档次。你好，我唱歌，我请你。说我唱歌你怎么说，蝴蝶唱这首歌还是能够唱出感情啊，因为比较应景吧。蝴蝶的中文歌越唱越好，团结大哥们，团结。好的，谢谢你子王子。我们考一下彩长妹的中文好不好，看她这个这几天中文有没有进步，在大哥们面前表现一下。探发狼哥可以，起音的时候低音下沉一些，高音就不对了。好的好的，探发狼哥
你这个建议非常专业，就是我有时候翻译不出来，有也好好的方法使不上劲。这个蝴蝶还好聪明啊，他知道我喜欢听这首歌，就是开始唱低一些，看法郎哥吧。我比划了一下，然后随口翻译了一下探发郎哥对刚才这个对他的指点啊，他应该还是弄明白了。我说刚刚唱的时候要他这个音低一点啊，但是他说探发郎哥说的这个七音时低音下沉些，这个下沉我就不知道翻译了，我只是说七音的时候低一点，我不能百分之百翻译出来啊。小李飞刀，探发郎哥大哥，文武双全。我们考一下这个采茶妹的中文，看看怎么样。采茶妹他能听懂了吧？赵家母，赵家有点难孝亲。你好，我上歌。当心和说爱你时刻把
远远靠近你。谢谢你让我遇到你，谢谢你也让我爱上你。不够分分雨雨，不管明天在哪里，我都会永远离开烦你。谢谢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帅哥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啊，好久不见。你们今天还是在户外吗？没有啊，在室内。在室内。你们是一个组合，一个乐队。对，是的。我们今天，今天再玩一把。好，可以，咱们再玩一把。嗯。你那个现在还在老挝吗？啊，对，我们在老挝，他们是苗族妹子啊。啊，对。哦。啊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打把才艺啊，玩把才艺。好，打把才艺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就直接闭麦搞哦。直接闭麦开始了啊。好。我们上个才艺，来跳个舞吧。啊。采蚕妹唱的好，鸟日庆祝。今晚收官战，来
三家人们，还差33个人，一个粉丝灯牌加个小星星过加成，还差18人，有粉丝灯牌的一个小星星过加成，还差14个人。帮忙过加成。还差7个人，家人们，一个粉丝灯牌加一个小星星过加成，还差4个人，2个人。感谢过加成。拜哥，感谢雨不言，拜哥，谢谢啊，谢谢隔壁大哥的小星星，谢谢啊，谢谢静年哥，感谢静年哥，谢谢啊，谢谢隔壁大哥的小星星，谢谢16九哥，感谢16九哥，谢谢啊。谢谢探发狼哥，谢谢探发狼哥，谢谢榜，谢谢探发狼哥，感谢探发狼哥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老松哥，感谢老松哥，谢谢，谢谢静言哥，谢谢静言哥，感谢静言哥，谢谢，谢谢不言拜哥，感谢不言拜哥，谢谢。谢谢469哥，感谢469哥，谢谢啊。
感谢魏大哥对我的支持，谢谢，谢谢烫发郎哥，谢谢啊。很幸运啊，成名啊。帅哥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那是我们怎么搞啊？刚才说我。你们就是上个才艺就好。嗯。哦，好好好。我们玩才艺去。好的，好的。我忘记。嗯。那我们就简单唱一段啊。时间悄悄地飞逝，抹去我俩的回忆，对于你的名字从今不会再提起，不再让悲伤将我心占据，让它随风去，让它无痕迹，所有快乐悲伤，所有过去统统都抛去，心中想的念的盼的望的不会再是你，不愿再承受，要把你忘记，我会擦去我不小心滴下的泪水，还会装作一切都无所谓，将你和我的爱情全部敲碎，再将它统统赶出我受伤的心扉。好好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好的，谢谢对面小弟的直播间，你们的才艺非常好啊，家人们关注一下对面的直播间，他们是非常优秀的国内直播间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我们就互关一下啊。好好好，兄弟们呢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，祝你玩得开心，越做越好。好好好的，谢谢，祝你们一路长虹啊。好的，谢谢，拜拜。那我们就先这样啊，拜拜。好好好，烫发郎哥，有位阿瑶瑶兄弟问你，对面唱的怎么样？有五百的味道，他们那个弹奏是不是很专业？应该很专业，自弹自唱，他们这个水平比较都是很专业的了。谢谢家人们的点赞，我们今天17万赞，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我真的很怕黑，每到黑夜来临的时候，我总是很狼狈。丽莎今天没干活啊，丽莎。我彻夜在麦田。丽莎跳个舞啊。但我不曾后悔。我们丽莎跳个舞啊。只是想让自己清楚。啊，找个中国音乐给她跳个舞。明显哥，对面主播叫阿弟，人生好多不如意，阿广记住莫找弟，皮哥演的没意义。明显兄弟文采不错。你咋拿了第一名？肯定不是我的，那是他的。乘着雪又不难留，去翻前后今天太嗨了，蛋蛋都忘了点。家人们今天玩的嗨吗？欢迎新来的朋友，点点关注不迷路。好中国歌跳舞。
颗种子终于长出了果实，今天是个伟大日子。摘下星星送给你，摘下月亮送给你，让它每天为你升起。谢谢亚良，感谢亚良的女话筒。把我一切都献给你，只要你欢喜。你让我每个明天都变得有意义。生命虽短，爱你永远不离不弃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。红红的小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生命的火。哦，应该是几个志同道合的朋友组队在玩。哦，谢谢探发狼哥的点评，谢对面直播间的点评。开满山坡，不下希望就会收获。老哥，老哥有事了吗？老哥，老哥又走了吗？老哥晚安。明天有视频，兄弟，明天有啊。都喜欢有你的每天都新鲜，有你阳光更灿烂，有你黑夜不黑暗，你是白云我是蓝天。探发狼慢走，探发狼再见。家人们欢送一下探发狼哥。秋天狂欢与你徜徉在金色麦田，探发狼哥慢走。你咋好喜庆，家人们欢迎探发狼哥。晚安探发狼哥，感谢你的支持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就像天边最美的云朵。今天又来到了我开满山坡，种下希望就会收获。早决战到天家。由阿美，好的，直播间的家人们，我们今天就是大哥们家人们都已经很辛苦了，我们就是今天就播到这里吧，我们就是也让大哥们家人们早点休息，妹子们也早点休息，家人们大哥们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晚安，晚安，大哥们。郭哥也费小事了，一招先吃遍天，你咋来直播间？哥不会唱，我跳舞一般，舞一般，嗲嗲好吗？不一般。不接了，我们晚安了，再见了。
收摊，小布林再见，七六四哥再见，卡布奇诺晚安，九零三晚安，拜拜，四六九拜拜，蓝端拜拜，一点睡，妮莎跳拜拜，我来都不好意思看了，马来西亚大哥拜拜，卡布奇诺拜拜，曾文拜拜，吴海拜拜，袁君君拜拜，新疆拜拜，百吉彩虹兄弟们，永不言拜哥晚安。新疆百腾晚安好梦，猪巴比大哥再见，逍遥明月晚安明显拜拜，龙大哥晚安，再见拜拜，下啦，兄弟们晚安，大哥们慢走。